接下来请收看菩提系列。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各位大德，我们再继续来向显安大师学习，由显安大师的劝发菩提心文，我们已经了解显安大师的用心，要我们能够发菩提心，要先了解我们自己本身就是具有菩提心，而要去成就它。那我们先了解自己所发的菩提心是正确的，所以从邪正、真伪、大小、偏、圆来发菩提心，能够究竟圆满，然后再由十种的因缘来砥砺我们。确实我们难得作为人生，应该要把握机会，好好的修善，好好的感恩，然后也了解生死的痛苦，然后能够忏悔我们的业障，然后也要发愿往生西方净土，然后要能够发愿令法注释。那用这一些的因缘呢，来让我们发起菩提心。所以在十种因缘里面，我们已经谈过，要第一个是要感佛的重恩，然后第二个是要感念父母恩，再感恩众生恩，再感恩施主恩，还有师长恩。所以前面的五项都是让我们能够知道，在世间有很多的因缘是让我们能够在世间得以做人，然后得以成为一个有道德的人，所以要感恩。那我们还包括众生的恩跟施主的恩，这些呢就是让我们在世间得以生存的护法，所以也要感恩。那再来就是第六个是要念生死苦，所以从第六开始呢，也就是开始要能够知道我们在这个世间还是有种种的不圆满的地方啊，那这一些呢实际上也要由我们自己来修为，所以要念生死苦。那到接着呢，就是要能够知道我们自己有宝贵的佛性，所以要尊重己灵。那再来就是要能够忏悔业障啊，然后发愿啊，要令法久住啊，也要求往生西方极乐世界。那这一些的观念呢，也就是从前面的五种的感恩，那要在自己有一个观察力，能够砥砺自己，就是让我们对生命的真相呢有一个真实的了解，然后我们也要做我们应该能够培养的这一些的正面的善的这一些的行为。那等于是我们的生命其实都是
长远的，所以不只是这一世的，那我们在这一世所做的，也都是让我们能够这一世啊，那还有我们的啊来生，那整个的生命，它都是永远能够有好的发展啊，所以我们进入第六的念生死苦的部分呢，在醒安大师就是先让我们了解地狱苦跟畜生苦，然后才谈到生死苦。那上一个单元我们就谈到了地狱苦，因为我们众生呢，基本上我们并不知道生命的整体了啊。那我们在这个世间生出来，我们大部分也都是好像从懵懂无知啊，然后慢慢学习啊，这个世间的知识学问呐，然后也学习人情世故啊，那种种的这些应对的能力啊，可是呢，我们对于自己的这个生命的根本的问题呢，还是不了解，所以也只有佛法呢，能够让我们知道说，其实我们每一个人所做的啊，其实也都是自己啊的因跟缘，还有果跟报啊。那这么简单的道理呢，那我们有时候呢也不太了解，那也不太愿意啊去真实的去探讨啊。所以行愿大师在念生死苦这里呢，先让我们了解啊我们的生命的流转。它本身呢，也就是像好像一个啊无常的变化这么快啊，那我们以为在这个世间，好像一生时间好像也算很长啊。可是呢，如果以我们啊长远的这种生死流转来看呢，实际上一下啊好像一生也过了。那如果啊有好的善业的，那他可能就升到天，那有造恶业的，那有可能就是地狱恶鬼、畜生啊，所以这样子的一种实际的状况呢，只有真正有觉悟的人啊，那像佛啦，啊，还有像欧罗汉啊，像圆觉啊，那菩萨啦，那他们真的是从世间的这一些的这种诱惑呢，他们可以安定了自己的心，然后可以从我们本有的心就有的这种智慧观察力去看到啊这样子的真相啊。所以我们说啊，我们一般听到前生啊、今生、前世啊、来生啊，我们都啊觉得哎，真的有这样子吗？啊，初初的时候，我们啊也不太啊了解，也不太愿意相信啊，可是真的，一再的啊，有一些这种世间的啊，这些即使是普通的人啊，那在特殊的因缘下，他也透露了啊，就是他的过去世啊，或者是他现在的苦，是因为啊有过去的因，那好像也让我们有这些的实质的这一些事项啊，那我们好像半信半疑了啊。不过呢，在真正的有智慧、有觉悟的人，他看到这些呢是真实的啊。所以行安大师呢，第一个他就先让我们从生死的轮回啊，了解我们众生呢都是这样子的一种流转的现象啊，那就是苦啊，也就是我们自己都不知道自己生命的这样的一个啊，它的原理啊，然后啊，我们最重要的也是还是执迷不悟啊，那就是啊，好像啊，我们要想随着我们的习性要怎么做啊，那即使是啊伤害到别人，或是啊有做了大的恶。那这样子的一种恶报啊，也都是因为有恶因而形成的。
那所以从念生死苦啊，就先谈到有地狱苦跟畜生苦啊。那我们上一次谈到的地狱苦里面，也是因为就是有造的恶而堕落到地狱的这样子的苦。那这样子的苦呢，应该可以说是在生死苦里面更苦的，因为如果我们还有就是秉持一个良知，然后良能，那至少呢，我们还有些善那不会去做多的恶，那这样的时候还保有人身呢。可是人生的这样子生死轮转已经是苦了，那何况是地狱苦那下面我们再看这个畜生苦也就是我们这次新的单元要来了解的内容。那因为显安大师呢，他是清代的佛教的大德大高僧那他的文笔非常的好，而且所谈的呢，也都是以我们中国文化的背景所以我们听起来呢，也特别的亲切那只是呢，他所写的这个文字呢，还算是有一些这个深度是不是这么容易了解了所以我们从文字上面也要先来了解他的字义所以显安大师谈到畜生苦的时候呢，他就举了几个例子那第一个呢，他谈到的是边炉初雪，谁知吾母之悲第一个，这个是有典故的啦，因为我们从民国初年圆瑛大师他就显安大师的《劝发菩提心文》有讲义，那么他在讲义里面呢，就把这个典故呢，就让我们知道说，这个是发生在南京乡下的一个金根县那当时呢，也就是有一个乡下的家人他们就养这个驴子那这个驴子呢，也就是说是一个世好像也是世代相传的这样的一个养驴之家啦那因为古代要靠这个驴子来就是载重就好像我们现在是有车子可是古代有的是用牛啦，有的用马啦那大概是驴子比较普遍像这个家人呢，那他们就是生了一个小孩那这个儿子到了3岁的时候呢，他的母亲就死了那这个母亲死了以后呢，因为他在世的时候并没有做什么善业那所以呢，他就堕为这个驴了。那这个是我们现在先了解是因为呢，他的故事里面的内容也就是形容到说，他生的这个儿子呢，就是长大了那这个母亲也死了16年了，那结果呢，这个儿子呢，他因为就是养驴子然后就是家里也有耕种然后他们就是用驴子来。就是载这个粮食出去卖，那么就有一天，这个儿子呢，他就带着这个就是这个驴子那出去贩卖这个粮食可是这个驴子走到路上的时候呢，就好像走不动了，就走很慢所以这个儿子就很生气的就鞭打这个驴子，说："哎呀，你怎么不走养你又不走。"所以打到这个驴子呢，就出血了，结果这只驴子呢，就非常的痛苦然后呢就仰起头来看着这个年轻人，而且呢这个驴子呢就眼睛里面也流泪了，这个驴子就哭了这样子那这个儿子也不知道是他妈妈了结果呢那天。晚上
啊，就是这个儿子呢，啊，他就做了一个梦，啊，他就梦到这个女子呢，就告诉他说，啊，她是他的母亲呐，啊，因为呢，他在生前呢，就是偷了他父亲的四个银子，啊，所以呢，就犯这个偷盗的罪，所以呢，死了以后就，啊，要变成女子呢，来还这个债，还他。先生呐、啊，就是这个孩子的父亲呢的四个银子的这样的债啊，啊，所以呢，啊，他告诉这个儿子，那他母亲也说到说，因为他现在呢，因为已经啊这个16年了啦，啊，所以他就是债也还了啊，所以呢，他只是还没有啊脱离这个奴的身子了，只是。他因为这个债还清了，所以呢，他可以告诉他儿子这样的因缘呢，那就希望他儿子呢，将来呢，就不要再鞭打他。哇，这个儿子呢，他醒了以后呢，哇，他就很惊讶的，啊，那就把这个驴子呢，就赶快好好的养起来，也不敢让他再纵啊，啊，那也当然不敢再鞭打他了，啊，所以。因为有这样子的这种现世的这种事实啊，那让我们啊就觉得说啊，世间上真的是有这样子的啊，堕为畜生的这样的事情，而且呢，这个畜生生在他们家里啊，啊，也就是他们啊自己的亲人，所以在这里说，边炉出血啊，谁知无母之悲啊？最主要也就是描写当时啊，这个儿子啊鞭打这只驴子的时候呢，这个驴子啊，他很痛的啊流泪来看着他的儿子。啊，那我记得啊，这个在五台山的这个啊这个啊这个传奇的故事里面呢，也有记载文殊菩萨在五台山很多的这个度化啊。这个视线的一些事迹了，显灵的事迹啊，那当时那个文殊菩萨呢，他是化现为一位高僧啊，然后就到了这个五台山山下的一些人家啊度化，那有一个家人呢，啊，他这个儿子啊，就在祭拜他爸爸啊，因为他爸爸好像才去世一年了，结果呢，他这个儿子还算是很孝顺。啊，就非常的悲伤啊，就不知道他爸爸有没有啊，就是往生到善处这样子。所以他在祭拜他父亲的时候呢，就乃至就啊痛哭流涕这样。结果他这个啊文殊菩萨所化现的这位高僧呢，经过他们家的门口啊，那听到了以后就进去啊，就拍了一下他们家里的一只狗的头，然后这只狗啊。就马上呢，就非常的痛苦啊，啊，就告诉他，啊，儿子说他就是他的爸爸，哇，那这个儿子也是很伤心的。然后这只狗啊，啊，因为他被那个文殊菩萨所示现的高僧啊，让他这样子可以啊知道他的过去式，那他也是很伤心的啊。结果啊，这个是也是。因为有这样子的一个高僧呢，才看得到啊，所以这个也是一个作为一个佐证啊，所以在行安大师的一个考量呢，应该也就是让我们知道的说啊，那这个世间的这些啊畜生呢，那实际上呢，也都是我们的亲人来哦化现的啊，那这些的苦呢，我们也应该要知道。啊，那下面一个例子呢，也是有一个典故的啊。那这个例子呢，就讲到说，千屯就屠，焉是乃翁之痛啊。那这个就是指到啊，指的是一个养这个猪啊，然后就是屠户。啊，所以说千屯的屯呢，就是猪的意思啊。啊，那这个典故就是说，有一个人啊，那他牵着一只猪啊，啊，他要去杀这头猪啊，啊，结果呢，这头猪呢，
也就是他自己的父亲啊所生的了啊。那因为这个典故呢，也是从远印大师的《劝发菩提心文》的讲义里面啊，他就解释说，这个迁屯旧图的这个事件，它是发生在浙江省的一个乡下，然后这个就是杀猪的屠户的这个人呢，那他一生呢，因为都是以杀猪为业啊，结果他快要命终的时候呢，他就开始好像就失去了这种理智啊，所以呢，他就开始呢，就是自己割自己身上的肉来吃啊，然后割了全身的肉都几乎都已经割完了啊，结果他的命也还是没有终，也是还没死啊，那他就是最后呢，是他要求他的儿子啊，来帮他呢，就是割他身上的最后一块肉，然后割了那块肉呢，之后呢，这个人呢，他才死，啊，就是死了以后呢，他就堕落，变成是他们家的的一条猪了，就隔一天呢，就生了一只小猪啊，就这只小猪呢，它就长得很快啊，就一下子就长得很胖了。就长到200斤这样子，所以他的儿子就要带这只猪呢去就是给人家宰杀了。那应该是他的儿子就没有再做这个屠户了吧？那天晚上呢，就是还没有就是把这个猪带去给人家宰杀的前一个晚上啊，他儿子就做一个梦，就梦到这只猪呢，告诉他说他就是他的爸爸。那因为呢，他一生就是杀猪为业啊，那造这么大的恶业，所以他死了也自己堕为猪啊。那这样子的一个梦境啊，让他儿子呢醒了以后呢，也非常的惊讶，也非常的伤心呐。所以呢，他也是把这只猪呢就留着，就养就不敢再杀了。所以这个也是因为有这样的一个事件发生所以让我们呢也知道那这些就是畜生的原来是自己的亲的父亲那这个是第二个典故。那第三个呢，就是以我们中国的历史在这个商跟周这个中间呢的事件所以这里呢提到说，食其子而不知，文王上耳那这个典故呢，也就是以这个周文王他当时还没有成王的时候，那因为这个商周这个商王就是纣，那他因为无道嘛。所以这个文王呢，想要就是要推翻这个商成为这个王那当时呢，这个纣呢，他就很怕他就怕说这个文王就是会取代他为皇帝嘛所以他本来要杀掉这个文王，可是当时的这个臣子就劝这个纣，就告诉他说，那这个文王他应该也没有那么了不起吧？因为如果这个世间有传说这个文王好像是圣人那他到底是不是圣人呢？我们有一个办法可以去辨识一下，也就是说把文王的儿子杀了，然后呢就是把它煮成羹汤那让文王就是吃看看。那他如果能够知道的话，那他就是圣人，所以这个是臣子呢，是想要为这个文王脱罪就是让纣呢，不要嫉妒这个文王结果真的就把这个文王的儿子杀了，然后煮成羹汤给他吃，就文王也吃了
那就表示说啊，他也不知道他这个啊碗里的这个食物呢是他儿子的肉啊，所以呢，当时当然这是历史事件呐、啊，那纣王呢就啊把文王放了，就让他回去，也就觉得说啊，那他连他自己儿子的肉也吃不出来啊，所以他也不是圣人啊，所以这个是第三个典故啊。啊，也就是要让我们知道说，实际上，啊，如果我们真的不清楚的事情是很多的了，啊，所以在世间啊，这一些的互相之间的关系啊，畜生是自己的亲人，或者是乃至啊自己儿子的肉啊，也不知道而吃了，啊，所以这个是表示我们真的不清楚的地方是很多的。所以，从请安大师的劝发菩提心文，从第六的念生死苦啊，先谈到地狱苦跟畜生苦。所以，刚刚我们所谈到的，在内容里面呢，是先让我们知道，其实畜生本身就很苦了，而且畜生跟我们的关系。其实都有互为父母啊，或是互为亲人这样的关系啊。那这样子呢，其实是更苦啊。也就是因为我们不知道嘛，所以下面呢，啊，除了边炉初雪，谁知无母之悲，还有千屯旧图，焉识乃翁之痛啊，都是。畜生有的是我们的母亲，是我们的父亲，然后还有文王啊，他就是一位啊，他是有修的啊的这样的一个国君呐、啊，那吃了自己儿子的肉也不知道啊，所以我们其实障碍是蛮多的啊，看不到这些的真相。所以下面又有一个典故，就谈到说，但其亲而未是，凡类皆然。当年恩爱，今作冤家，昔日寇仇，今成骨肉。昔为母，而今为父；旧是翁，而今作夫。宿命知之，则可修可耻；天眼视之，则可笑可怜。那这个内容呢，就谈到的是"啖其亲而未噬"，"啖"就是吃的意思了，也就是说吃自己亲人的肉也不知道啊。那凡类皆然，也就是我们凡夫众生都是这个样子了啊，所以。从这样子的一个内容呢，其实也可以当做是啊，结论刚刚我们谈到的这个三个典故啊，就是自己的母亲啊堕落为驴，那啊自己的父亲啊就是啊因为杀业而堕落为猪啊，那本来是要去杀了啊，那后来呢也算是。有福报因缘呐，啊，所以众梦都知道了，就没有去杀。可是呢，就以这个文王的这个例子呢，啊，确实是吃到自己儿子的肉，啊，也不知道了，啊，所以我们凡夫都是这个样子，啊，那下面又提到的，就是说当年恩爱啊，今作冤家啊，那还有以前是仇人的，现在就是骨肉了，啊。还有呢，母亲啊变成是啊，就是啊妻子啊，那这个过去的这个啊父亲呢，就啊也变成不一样的关系了。那这个部分呢，就是以圆印大师的《劝发菩提心文讲义》里面呢，也有一个啊，就是实质的例子啊，啊正好就是能够解释这个内容。啊，也就是在有一个
就是一个家人嘛，那他算是也是富翁啊，那这个家人呢，他就是就是他的先生去世了，那本来呢就是一对夫妻啊，那么养了一个儿子生了一个儿子啊，那这个儿子没有几岁呢，这个。他这个先生就去世了那因为他们家庭也很好啊，所以这个父亲死了以后，那这个母亲呢就独立就是抚养这个儿子那因为这个儿子也很乖巧很聪明啊，所以母亲对这个儿子也很疼爱。可是呢，就没多久呢，这个母亲呢也因为生病也就去世了。结果去世了以后呢，这个母亲就转投胎到这个家人的附近，就是同样的一个村庄里面的也是一个富人家里的女儿那这个女孩子长大了以后出嫁呢，就正好就嫁到她前一世的这个儿子就作为这个儿子的太太了那因为呢。也就是前一世，他对于这个儿子呢，非常的疼爱嘛，所以这一世呢，他就变成是，他比较年轻啊，母亲，转世而为的这个女孩子就比较年轻，那么嫁给他前世的儿子，作为太太的时候呢，他们也算是感情就是非常好了，那后来也生了一个儿子，那也疼爱。就好像是掌上的这个这个明珠一样那有一天呢，他们就杀了一只鸡就一家人呢就享受然后这个先生他就夹了一块这个鸡肉要喂他们的这个小孩那这个时候呢，突然就从这个外面就来了一位出家人。那他进来的时候呢，就让这一对夫妻就很惊讶，说：“哎，你怎么会跑进来？”他说：“这个出家人他说：哎呀，这个世间上真的是太岂有此理那这个夫妻呢，他们就觉得很惊讶，说：哎，你闯到我们家里才是岂有此理那到底你说的岂有此理是什么事呢？”结果这个。出家众他就说：“你们自己人就是一个是过去世的儿子，一个是过去世的妈妈然后现在呢就是儿子娶妈妈然后呢你现在吃的这个鸡肉呢是你过去的父亲那你手上抱的这个儿子你这么疼爱他，要喂你。”过去世的父亲的肉给这个儿子吃这个儿子是你过去世的冤家了，结果他们呢一听呢，他没有办法接受，他说你这样子好像是胡言乱语的这样子讲的这些事情那这个出家众呢，他就说这个是确实是如此过去世你们是有这样的因缘那我要让你们知道那。这个儿子他还是不相信所以这个出家众因为他有就是有修行所以他证到了这样子的一个神通，他就告诉他儿子说：“如果你不相信的话，好那我助你一臂之力也让你看一下。”所以他就取了这个碗里面的这个清水就要他儿子看一下。哇！结果那个儿子看了确实就看到了。他的过去式真的是这个太太的儿子，然后呢他是这个儿子是这一生那只是说看到他的太太呢是前一世是他的妈妈，然后他吃的这个鸡真的是他的爸爸那这个儿子呢原来前一世也是他们家的这个冤家了所以。真的就是如这位出家人告诉他的
啊，所以当时呢，他看了以后呢，哇，他就觉得是非常的啊，好像羞耻，然后他的心呢，就是感慨万千呐、啊，他就觉得哇，那个世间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呢、啊？那今天要不是有这一位高僧呢、啊，啊，让他能够有这样的天眼看到这样的这种生命的啊轮回的真相啊，啊，那他真的是。浑浑噩噩过了这一生也过了啊，可是他今天知道有这样子的道理的时候啊，他也觉得说哇，那这个世间呢，真的是太无常了，而且真的是无知啊，所以呢，他就啊就发起心来，他就跟着这出家人说啊，那他呢要把这个世间的这一些的事情呢，啊，他就要放下。然后随着这个出家众呢去修行，啊，所以这样子的一个典故啊，啊，也是让我们觉得说在世间上啊，真的是不可思议的事情很多了，啊，那偏偏会有一些的这种例子，让我们知道这个实际的情况的时候啊，它实际上是有教化作用的，借着这一些的例子，少之又少的这些的例子呢。它其实也是为我们解释的大部分的这种可能的情况，也是如此啊。那当然应该是这个儿子他有殊胜的这种因缘呐，所以能够啊，就有一位高僧呢来指点他，然后他也因为这样子的因缘呢，啊，他马上就啊，就是心里就升起的这个觉悟的心呐，就觉得说啊。那应该要去好好的修行，去探讨一下我们这个世间的啊的真实的现象啊，啊，所以这样子的一种机缘，也是真的是不可多得啊。那只是说我们从这样子的一个啊典故读起来啊，啊，我们就是可以作为一个学习啊，那让我们知道说，真的是在这个世间啊，我们。所迷失的实在是太多了啦，啊，那我们能够了解这样的道理，应该也是最主要的，也就是显安大师呢，要劝我们能够发菩提心，最主要的，也就是说，在世间的这一些的变化无常啊，我们是追逐不了的，那我们是迷失的，啊，那我们应该是要去啊探讨啊这个生命的真相啊。啊，所以世间有很多吸引的啊，让我们去追求的啊，那是把我们的心往外。那我们现在呢，也就是能够啊，要多平息我们这一些的这种追逐的心啊，能够向内探讨。啊，所以这边呢，显安大师就啊提到说啊，这个宿命啊，知之则可修可耻啊。天眼视之，则可笑可怜，啊，也就是我们啊，这个世间的流转的这一些的现象啊，如果我们有宿命通啊，所以这边是说宿命知之，我们有宿命通，而能够知道我们过去世的这一些啊因缘，那这样的时候呢，对于我们这一世啊，就是无知而造的这一些的。啊，就是，啊，就是违背的这一些的啊行为啊，我们就会觉得可耻，啊，可羞耻。那如果以天眼视之，啊，那也会觉得可笑可怜，啊，那天眼指的是我们可以知道，啊，过去、现在、未来，啊，就是这个啊互相之间的关系呀，啊，所以这个呢是针对我们。的一种觉察力而说的啊，称作眼。那实际上呢，它本身是一种真实了解啊生命的状态啊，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是肉眼看到的，就是我们现在的肉身。那实际上我们过去世所累积下来的啊，我们操作过的身口意三业啊，它实际上都是存在的啊，所以这个要靠天眼。啊，看得到，啊，那从《金刚经》啊，佛法里面谈到的，啊，从肉眼、天眼，
还要有慧眼，就是看到哦，原来这些因缘法啊，那实际上呢，它也不是实质性的啊，也就是说哦，那过去是父母，那现在呢又变成夫妻，那他呢觉得这些因缘呐，实际上只是无明里面啊，就一直在流转，一直在牵扯这样子的一种结各种的缘嘛，所以呢，他的慧眼，也就是。啊，这个高僧告诉他儿子以后啊，他自己本身就哦，那原来这些的因缘是我们的无明所造成的，所以呢，他要放下对世间的追求而去修道啊。那这样的时候呢，就是慧眼，就是有这样的智慧，知道说各种的因缘实际上我们还可以来改善的啊。所以真正了解了以后呢，就不再。沦为这一些的生死的这种堕落了，啊，所以这样子是叫做慧眼。那再有法眼呢，也就是能够知道啊，真正的菩萨的这样子的一种度世的这种慈悲的心怀，啊，能够为众生啊，能够利益，那为众生来教导，啊，也让众生能够有能力啊，离苦得乐。啊，那这个时候就是啊，行菩萨道的这样的法眼，啊，那到最究竟的就是佛眼，就是无所不知、无所不了，那能够成就啊世间，也能够自觉觉他啊，所以这样子的一个了解呢，也是行安大师呢从念生死苦里面呢啊，先让我们知道说地狱苦，还有畜生苦。啊，那我们谈到畜生苦呢，啊，实际上真的是作为畜生本身就是很苦，只是我们不知道说畜生啊，它实际上也是在六度里、六道里面呢，互为轮转的，也就是我们现在是人，那我们有可能过去是畜生，或者是如果我们是做得不好，我们啊将来也会堕成啊畜生，那或者是。这些畜生呢，跟我们就是有亲属的关系了啊。那所以在这里，让我们知道的是互相之间的这种关系啊，那堕为畜生就很苦了啊。那我们从民国初年弘一大师他让我们知道的畜生苦呢，他写的是复生集啊，所以他在复生集里面呢。他是没有谈到说啊，我们过去是啊是互为父母啊，他是纯粹从父生，也就是说，畜生本身也是有情啊。那我们本身呢，对畜生的这一些动物啊，我们也要有就是爱护的心。所以呢，他常常就是由这个丰子恺先生画的这个复生画集啊，那就用。弘一大师的这个复生的这个文字他也会写到说哦，这个人我们好像这个这个禅厅所挂的这一些动物的这个尸体就其实就好像是一个那种这种尸体那好像就是一个好像存藏的这些都是像我们。啊，人在殡仪馆啊，那这些动物挂在那里，其实也是有这样的意思那就是让我们好像习以为常的吃众生肉的这一些的这种行为呢就要去体谅众生的苦了所以我们应该在这个世间所能够看到的就是三恶道地狱、恶鬼、畜生。啊，这三恶道里面呢，大概就是能看到的，就是畜生那我们也应该能够多体谅那多护身那能够放生所以在现在的这种环保的观念我们对于这个世间的这一些的就是稀有的动物都要能够护身那何况说我们所遇到的这一些就是现有的畜生也应该是要爱护的所以这个部分呢，也就是从
念生死苦里面，啊，让我们要作为一个发菩提心的因缘啊，主要的啊，也就是要警惕我们说啊，不要堕落到地狱苦，也不要堕落到畜生苦，然后对已经堕落在地狱苦的，或者是堕为畜生道的，那我们也要起悲悯心，所以应该呢，要发起菩提心，啊，所以用这样子的一种解说呢，啊，是非常贴切的了啊。那下面呢，就正式呢，就谈到生死苦，啊，也就是能够让我们知道，我们在生命的流转里面呢，在一个生命的开始，啊，那从生、老、病、死，啊，那它本身呢？这个过程呢，它就是苦啊，所以从第一句啊，显安大师呢，他就先谈到我们这个人呐，从生到死的过程啊。那第一句呢，所谈的也就是我们的生啊，所以他谈到说，粪秽丛中，十月包藏难过，脓血道里一时倒下。可怜啊，这个是从我们入胎啊，就是一个生命的开始啊。那每一个人要出生的时候，几乎都是在母亲的这个胎里面啊，所以这边就形容了在母亲的胎里面呢，实际上我们说的五脏内腑啊，那么这个胎呢，它是。应该是在啊，就是我们现在说的这个腹部啊，所以腹部呢，就等于是跟我们的小肠、大肠啊，都是有这个粪便嘛，啊，所以呢，啊，就是粪秽丛中啊，就是这些的小肠、大肠里面都是大便嘛，啊，所以它这个中间呢，也是有受这样的一个啊染污的气吧，啊，所以粪秽。啊，很污秽，啊，染浊的这个啊里面呢、啊，那也要啊当10个月啊，那不过现在有的是7个月、8个月啊、9个月的也有了，啊，那很难过，因为那就都在里面嘛，啊，没有办法出来啊，啊，然后脓血道里一时倒下，可怜，啊，就是在这个啊大小便里面。啊，这个是脓血啊，代表这个尿道啊，啊，还有血管呐，啊，那一时倒下，可怜呢，听说是这个出生的时候啊，这个婴儿要掉一个头，啊，他要啊转一个头，所以呢，才能够从母亲的啊的这个啊出来啊，所以就是一时倒下啊，出胎是头先出来。啊，所以出来的时候其实应该是很可怜的啦，啊，所以每一个婴儿一出生的时候，几乎都是哇哇啊大哭这样子啊，啊，所以这个部分呢，我们先谈到生死苦的，哎，生的部分，嗯，它就已经是很苦了啦，啊，所以我们这个单元啊，先到这里啊，那我们把学习的功德呢，先做回向。啊，主要是能够回向我们啊，能够成就菩提心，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以宣扬佛陀正法，培育优秀僧才，
积极社会公益为旨志。20多年来，借由各项法务推广宣扬佛法慈悲智慧，如全省各中心的成立，让信众有学习佛法的道场，实践了弘扬佛法教育的功能性。尤其印证佛经法宝结缘，让大众接触佛法，明白因果业报观念，才能断恶修善，改善命运。所有的方便法门都是为了引导现代人认识佛教，学习佛法，才能离苦得乐。这是慈悲置业的长期以来的使命。为了护持佛法永续，利益更多众生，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邀您继续护持，共同推动慈悲置业的各项会务，让佛法甘露遍洒各地，润泽群生。护持邮局划拨账号：50444468，50444468，户名：财团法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总管理处，地址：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0号，电话：03989-9319，03989-9319，传真：03989-8787，03989-8787。慈悲置业高雄中山书坊、屏东妙云寺联合举办大蒙山施食法会，恭请湛山法师主法，湛江法师、湛同法师领众。日期7月31日星期日，时间上午9点，恭送普贤行愿品暨佛前大供；下午1点，护生暨大蒙山法会，地点：屏东妙云寺，屏东县万丹乡新安村大兴路175号。洽询电话：07221-2323，07221-2323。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福恩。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请线上表单填写消灾超荐牌位。连结 www.cbzy.org.tw731。高雄中山书坊法会直播，请搜寻脸书高雄中山书坊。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报恩孝亲启建梁皇宝忏法会暨三十系念法会，日期8月22日到8月26日，梁皇宝忏法会时间每日上午9点开始，恭请广护法师主法及法务指导僧众共同领众。日期8月27日星期六，三十系念法会时间上午9点，恭请慧泰法师、慧亮法师、广护法师共同主法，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0号，电话：03989-9319，03989-9319，03989-8686，03989-8686。宜兰大悲观音道场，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疫情期间参与共修，请务必遵守防疫规定。Dharma hi, Om Vajra Dhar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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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i, Om Vajra
Adila Dharma Hi Om Vajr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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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harma Hi护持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